handicraft, woodwork, 对，你手也太巧了吧？对，这种是雕刻的，这竹编的不漏水吗？哇，真不漏哎。是，这扇子是没做好的吧？打开，你看，这是干嘛用的？啊，这是一个托盘，整木雕的。哇，好神奇！哎，可以放上这个东西，好看的。还有什么木头做的呀？啊，有啊，这个12语支架啊，能放手机的，你看。哇，好漂亮，这个我要了。去直播间。叔，你多大呀？这么厉害？你看我干嘛？我干活呀。你看你这手，我手别劈到了。你能不能说句实话？这个竹丝编的吗？是啊。这都是你劈的那个竹丝编的。这个竹丝你看。啊？你擦的那个是床还是凳子？啊，床，这罗汉床，应该要好几百哦。可这边的杯子嘛，没做好的半成品，应该做好的。哇，这个竹丝做的。对啊，这手能打开我看一下。可以啊。这是整木挖的一个佛手托盘。哇塞！雨伞打开我看一下。我这个叫量得快哦，也叫走得快。你看一下，这么快。对，闭着眼睛也可以。哇塞，那个包好漂亮啊！这个是手工竹子编的嘛？你看，研究出去很好看的。哎，看一下这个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凳子，好多人都以为我这个是木头做的，其实这个是，这是指甲吗？这么大一个，这个龟甲竹。你后面那个凳子多少钱啊，师傅？这一个10块钱5个呀，至少要20块钱啊。到底多少钱啊？你这个床？现在便宜500，你要喜欢自己买一个嘛。